腰子。这鸭肠好脆哦！我来试一下我的腰子，我的腰子很嫩很嫩的。你再试一个。这腰子好嫩啊！沾一下酱，我试一下。好脆好脆哦！二姐，口水出来了。二姐啊，快点吃哦，等下被我们吃完了。恁给家，恁给家，恁给家。大姐，赶紧来吃火锅，这天气最适合吃火锅了。好啊，今天赶紧在家。太香了。筷子赶紧，筷子给你。笑，对你笑，谁给你？你想吃火锅吗？这天气。想啊，我在缅甸可想吃了，好不好？去买菜。好了，我改烤饼夹巴子了，没关系。我们继续吃吧。再来烤饼夹。我回来啦。我要这给我夹了夹罢了。然后你整一个夹夹，夹一个。你去负责。快看我这双鞋好看吗？好看嘞！你新买的吗？是啊，一直想买双小白鞋，刚好逛德舞的时候就看到了。你猜多少钱？你花钱一向大方，才99，很划算吧？我一看到马上就下单了。春夏这种小白鞋最好搭衣服了，而且它鞋底还有一点增高，你也去看看。现在评论区进德舞还有机会抢1000元优惠券哦。这么好，那我也去买一双。哇，双黄。好吃吗？终于准备齐了，可以开吃了吗？对，我准备一下火锅底料，这是我们上次做的那些。是吗？我还没吃过，你知道吧？我没吃过。上次是他不在，他在这叶子。对啊，我没吃过啊。做这个你不在，这些就喂你牛的。假死哦！你这人真的是太会讲话了，而且我发现有时候他真的是比谁都还会。开吃开吃！等了好久了，都是一个汤底，为什么要分那么多格啊？这你就不懂了吧？啊，你懂。它每一格的温度不一样，你喜欢毛肚，你就直接刷中间那一个就可以了。哦，那毛肚拿过来。你看这个旁边温度比较低的地方，就适合放那种脑花、鸭血这类焖的入味一点的。这十字格适合放这种需要慢慢炖的东西，还有这种。接下去开始用涮的中间格，你们想吃什么就涮什么。来了，毛肚，我也是要毛肚。然后让你嘴不嘴，加个我加，那必须的，总总得有一样是专传的吗？不然人家开餐饮的，开玩笑。这里。哇，好脆哦，三姐，你的腰子，等一下。吃真的了，不用吃空气了。你们不是都吃饱了吗？然后一个个联合起来套路我。加一点水哈。这个天气太爽了，吃火锅。怎么样？我的新康希望不错吧？不错不错。我要吃一个肠子。哎呀，三姐帮我拿一块椅子来，我把你举高。哇，这个爪子，超好吃，超软烂的。我们试一下火龙果下滑，应该很好吃。好甜的呀。这黑，等一下黑龟，黑龟，下滑比黑龟。需要超好吃。妈妈你给这样的。妈爱吃。花绵绵，白蛋哈。哇！这我第一次吃，好好吃啊！好吃吗？好吃好吃。妈妈这个。这谁想出来的？妈妈这个。试一下大姐做的藤椒牛肉。这个用调料调可以。妈妈不。我调的嘞。你好，我说你啊，你看着大姐说的二姐。我干死呀！你说二姐的呀？老弟最爱的掌中宝，给他下一点。我最爱的黄骨鱼，三姐。
我帮你下。放不下吧？哇，二姐，你煮了这么好吃的火锅底料，你居然今天才让我吃到？我一直以为你吃了，人太多了记不住。没吃过，今天才第一次吃。这底料挺正宗的。对，牛油味。二姐做的呢。妈，我帮忙的好不好？我把这些人大姐忘了。小猪，小猪，小猪，我爱你，是吧？你是想睡觉的吗？你怎么老是要这样躺着我呀？很讨厌呢。爸爸吃饭，舅舅来吃饭。老弟，来赶紧来吃，好好吃。我们的9宫格，我帮你下掌中宝，快点来。